本例题为基本微分法则，乘除法的微分，求 f of x 等于 2x 加1分之 3x 减1的微分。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除法的微分公式，除法的微分公式就是分母的平方，那分子的地方就是分子微分乘上分母，减掉分母微分乘上分子。所以我们将这个公式套用在这一题上面来看，所以它的微分就会等于分母的平方，分母的平方就是 2x 加1括号的平方，那分子的地方就是分子微分是 3x 减1的微分乘上分母 2x 加1，减掉分母微分乘上分子，那分母微分是 2x 加1的微分乘上 3x 减1。所以我们把它围出来之后，分母一样照抄是2x 加1的平方，那这里我们一样照抄是 2x 加1乘上3，3是因为 3x 减1它的微分，所以是等于3，那减掉一样 3x 减1这个照抄，那 2x 加1的微分就会等于2，所以分母的地方一样照抄是 2x 加1的平方，那分子我们把它展开是 6x 加3减掉 6x 加2，所以最后我们整理出来答案是等于 2x 加1括号的平方分之5，这就是我们这一题的答案。